在桑园里至少要采收1公吨的新鲜桑叶，因为有几十万张嘴嗷嗷待哺。哎，怎么直接给湿的桑叶？蚕宝宝不是怕水会死吗？大马路旁边采的，水果园的，种菜种稻，工业区范围，它的再繁蚕宝宝也会中毒身亡。为了摸透蚕宝宝的习性，他曾经3天3夜不合眼仔细观察。没有分的话，它这边它就是吃不到叶子，蚕宝宝就不均匀了，它就不会同一个时间大家都睡觉，大家都吐丝，就零零星星的，你养它人家你就会累惨。要40万蚕宝宝大军动作一致，涂成明研究出的秘密武器是在蚕睡觉时盖上厚厚一层石灰，可以保温除湿，而桑叶被石灰枯死，蚕宝宝只能等主人送来下一餐，一起长大，一起吐丝。一般蚕食业者都直接买蚕茧，涂全民坚持保留养蚕技术。这个行业这是第二条路唔好行，鼓手会行较坚持。第二条路唔好行，鼓手会行较坚持，这条路不好走，对，所以要更坚持。系啊，对不对？嘿，没按坚持，台湾不行了。直到蚕吐丝结成平面茧，蚕丝的品质还有许多要把关。水煮去除胶质，再日晒，下雨了又得赶紧收起来。每个步骤都攸关最后给顾客的温暖品质，不能轻忽。曾经卖出那一床被嫌弃的蚕丝被，老板说他愧疚了好久好久，所以现在他在每一个环节、每一个细节都讲究。他说心安理得、问心无愧，他也帮台湾留住了养蚕的文化。第二条路唔好行，鼓手爱行较坚持。第二条路唔好行，鼓手爱行较坚持。